先生，电梯正在检修，应该过会就好了。哦，谢谢啊。小姐，你怎么了？小川。别进，这样会让呼吸流畅一点。再吸一口。怎么样？有没有好一点？好多了，谢谢你。你也有哮喘吗？小的时候得过，后来长大就没怎么犯了。但是我爸让我常带着，说是怕以防万一。那我还真是要谢谢叔叔。啊，我叫周可可。我叫曲恒。周董。周小姐，你先忙，我先走了。周董，他是？周董，这个人我认识，新加坡 SK 的，我们以前打过交道。进来，司总。怎么了？司总，我们的面试被取消了。取消？我怎么不知道？人事那边刚刚过来，把面试材料都拿走了，说面试有人事接管。还有？还有什么？人事说我们的法务不用招了，张总指派一个法务过来。指派？谁？资料上显示的名字叫做 Julie。 Julie， 她不是张黎黎的旧下属吗？副总在不在？副总还没有来，电话也打不通。这样，你把昨天陈丽的面试资料给我送过来。好的。张总，有什么事吗？一会儿我给你爸汇报工作呢，没什么重要的事话找我秘书吧。是这样的，听说你给天都项目指派了一个法务。是啊，有什么问题？居里毕竟也是大事务所出来的。可是我们已经有选定的人员了。选定了？谁呀？这个女孩，我和一泽都觉得她很不错。
应届毕业生。你是不是喜欢上这个女孩啊？怎么可能？这个女孩真的很优秀，我和一泽觉得她……行了行了，要不你跟我去一趟你爸办公室，让他挑一挑，看他选的是应届毕业生，还是从大事务所出来的老资格，免得说我欺负你。张总，这事不用经过你爸爸。张总。所以，你应该负全责。这就是你们选择的法务吗？是的，爸。肖汉，你看看，他都长这么大了，一点公司经营管理概念都没有，这么重要的职务，怎么会选应届毕业生呢？一点轻重都没有，以后怎么能接下顶峰啊？真让人失望。我倒是觉得这女孩很不错啊，试试看吧。哎，你还有什么事吗？啊，没事了，那我先去忙了。凌云，清风集团虽然比不上鼎峰和帝捷，但也是著名的大企业呀，你可要加油哦。喂，熊小姐吗？我是鼎峰的司建宇，你昨天的面试官。不好意思啊，我打电话是想通知你，骗子，你被录取了。喂，你有完没完啊？如果你不退房，你一定是个奸商；如果你绕过这个问题，你一样是不法商贩。你真的是顶峰的人？熊小姐，我不会和你开玩笑的，你真的被录取了。不过我想知道你什么时候可以过来报道。真的吗？那太谢谢您了，我马上就过去。再见。Yes。搜索，忽然间的眼角看不到尽头。不好意思，你要干嘛？上班。上班？谁允许的？我为什么要告诉你？定是顾着跟那个变态赌气，方向走反了。一泽，还得辛苦你一下，多带带他，毕竟他也是我们的人了。进来。司总，不好意思，我怎么哪儿都能看到你啊？有你这种态度对上司说话的吗？上司，熊小姐，欢迎你加入我们。哦，谢谢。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
傅一泽傅总，以后他会多带着你。不满意的话，大可以辞职，没有人拦着你。你，咱们做人呢，还是要脚踏实地一点。要不要我帮你介绍一下去地杰集团吧？刚好我们家启明需要一个助手，你们两个那么熟，我觉得挺合适的呀。我会努力的。很好，这样吧，我让秘书带你参观一下公司，你先出去吧。好啊。我叫周可可。我叫曲恒。喂，李总，你有曲先生的联系方式吗？好，那发给我一下吧。周小姐，啊，对，曲先生，我们这儿刚好有个人有你的联系方式，我刚才看了你的资料，我觉得你非常适合我们现在的一个 case。周小姐，是这样的，虽然我在新加坡的时候主持过类似的案例，不过国内的情况我不是很了解。没关系，我会派人协助你的，不知道曲先生能不能屈尊呢？那好吧，我们这几天找个时间面谈。好。还有啊，这也太多了吧！集团的张总不怎么待见司总，一点都不配合，所以我们去取文件，不管有的没的，有用没用，都一股脑的甩给我们。但是这也太坑人了吧！傅一泽，你公报私仇是吧？傅一泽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就不知道进门前要先敲门吗？出去重来。少在我面前摆架子！我问你，这么多文件，你让我一个人处理，你是故意的吧？你想公报私仇吧？那这么说，就是你不能把它完成。既然是不能完成的话，你就告诉我，我请别人来替你完成。谁说我不能完成的？但是没有但是，能还是不能？能。行，我给你24小时的时间，24小时以内你能把它完成的话，就认可你留在顶峰工作的资格。好，咱们走着瞧吧。如果完成不了，我就完成不了怎么样？我就辞职。服个软吧，其实副总人还是不错的。哎，年了吧。
哎呦，司总，这么晚了还不下班啊？还没有做完呢。你怎么这么倔呀？和易泽赌什么气？我这不是赌气，我这是证明自己的能力，免得被别人看不起。其实易泽这个人挺好的。怎么了？还在为面试的事情生气啊？我没有生气，我就觉得他做的太过分了。但是你的回答的确不能让人满意。可是这是法律条文的规定啊，遇到这种情况就应该退房啊。那退房以后呢？公司怎么办？公司员工活不活了？可是质量明明就是出了问题呀，有本事把质量把好关。那你看这样解决行不行？我们和业主签订房屋漏水维修协议，保证漏水的问题我们会解决，让他们安下心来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再开始维修。如果因为漏水问题严重，或者我们的施工影响到业主的正常生活，我们就为他在旗下的酒店开一个房间，并且每天提供一笔金额的补偿。维修结束以后，再邀请他们入住，并且聘请他们为我们的顶峰质量监督员，在社交网络上和他们沟通。你看这样行不行？顶峰算不算一个有责任心的企业？可是，好了，我不是为傅一泽开脱，早点回家吧。不要。我说你怎么这么倔啊？这么多文件也要通宵整理吗？我不是倔，起码我刚进公司，第一件事情我得完成吧。你注意一下文件下面的角标 ，MA 后面的编码是商业合同文件 ，BC 后面的编码是税务文件 ，FTD 后面的编码是会议文件 ，ENB 后面的编码是未处理文件。真的，这样整理的话就方便多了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进公司前两年是专门处理这些问题的。好了，我下班了，你加油吧。谢谢司总。这么晚了，怎么还亮着灯呢？是不是有人加班呢？哦，可能是有些部门的人项目还没完成吧。这样，你先下楼，啊，我看看去。嗯，好，那我先上车等你，快点啊。嗯。我了，哎，怎么是你呀？啊，你在这里干什么？是你？哎，我还想问你，你怎么在这儿呢？我呀，我就在这里上班呢。你在这儿上班？嗯，那咱们俩是同事了。嗯，是啊。那你帮我一个忙吧，把这个箱子挪过来，这个箱子挪过去。行，好，帮你干活。谢谢了啊！好嘞，好，来，快点，这儿，这儿，这人，放我去，放这儿吧。行吧。你应该是我们公司的领导吧？你怎么这么晚还没下班啊？我呢，看到这屋里亮着灯的，心想着过来看看。哎，你在这里干什么呢？
说来话长。行，那那就说说看。我呢，刚进这个公司，之前呢遇到了一个叫傅义泽的人，我跟他有点过节。没想到我这一进公司就碰见他了，他还是我的领导，你说我倒霉不倒霉？这么久还不下来？让我24小时之内把这个东西整理好。嗯，不错啊，油质切。那聊什么呀？聊得那么开心。哎，你怎么上来了？我怎么不能上来？我丈夫快失踪1个小时了，我能不上来找他吗？啊，你好，我是鼎丰的总经理，我叫张黎黎。张黎黎。那你是？他是鼎丰的创始人，也是这个公司的董事长，司萧汉先生。怎么，不敢说话了？啊，没有，我就是头有点。哎，都这么晚了还不回去啊？还想在这儿跟小女孩聊天？你叫程凌云，是不是？嗯，我算是把你记住了，你很不错啊。啊，对了，跟傅以泽那臭小子打赌，你可不能输。记清楚了。放心吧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嗯，忙吧。3小时46分33秒，你要的文件归档完成了，这是归档记录。该你了。该我什么呀？我要你亲口承认，我有资格待在鼎丰。第三条，念给我听听。鼎丰员工应维持企业形象，上班时间妆容整洁，服装工整。看你这样子，邋里邋遢的，不是鼎丰。我回家好好的给我反省一天，明天再回来报告。你，等你有个员工的模样再回来。滚不滚啊？滚不滚？滚就滚！不对，是走就走。滚！凌云，他是谁啊？鼎丰的法务特助。走吧。不是我想要的东西，一泽，小兰辛苦这么久了，一张合适的都没有吗？这不是辛不辛苦的问题，就是等于市场也不一定能接受天道酬勤啊。可是好了，那你觉得问题在哪？我是觉得我们的天都设计城，我们需要的是一个东西方的交流，
就好像是东方的盘龙柱遇到西方的壁画，或者是红木家具遇到鎏金工艺，这不是要一些普通的东西就堆在一起，我需要的是个融合，对，就是个融合，是要新的东西。一泽啊，你的要求也太高了吧，毕竟小兰还这么年轻。那这样吧，要是不合适的话咱们可以换人。不，你们看着我干嘛？那就算是换了人以后，那小兰也可以继续做我们的别的项目啊。一泽，你这个想法太伤人了。小兰，天都的设计必须你来，只有你可以来。那可是他说的，并不代表我。能不能少说两句啊？就算我不说话，我的态度也就摆在这儿。好了，你们都别吵了。你要的东西我能设计出来，但是你得给我点时间。是啊，设计本来就是需要时间的嘛。但我并不希望等太久。我不会让你失望的。小兰，有什么事情直接来找我。好，我先去准备一下。我先。许先生，先取公司真的是求贤若渴，您看。多谢刘总看得起，不过我现在还没有办法下决定。明白，像您这样的人才当然有更多的选择，如果是待遇的问题还可以细谈。不是，我真的需要时间好好考虑一下。好吧，我就不打扰了，许先生，希望我们可以尽快再次见面。啊，再见。再见。喂，曲先生，我是周可可。周小姐你好。关于加盟缔结的事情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方便面谈一下呢？周小姐，谢谢你。不过贵公司周副总的行为真的让我很疑虑。我想如果大家有缘分的话，可以做个朋友。我再次为昨天他的行为向你道歉，但是他的个人行为不代表我们缔结的品质，我还是希望能够跟你见面谈谈。我就连见一面都不行吗？好吧，那我现在有空，你在哪儿我马上赶过来。进来。司总，财务部把我们项目款项的申请打回来了，您看。你没跟他们说过吗？这是天都世纪城项目的启动经费。说了，可他们说这是被张总打下来的，他们也没有办法，要拨款的话还是得去找张总。行了，我知道了，你出去吧。久等了。周小姐你好。
请坐。嗯。服务员，赵小姐，你看你喝点什么？谢谢。一杯咖啡。曲先生，哎，还是管我叫曲恒吧。曲恒，我想我这次来的目的你也已经很清楚了。我非常感谢周小姐对我的邀请，但是如果是因为上次我帮你，我觉得大可不必。我看你也直接喊我可可吧。上次你救了我，我是真的很感激。但是今天我来请你加入地界，除了上次的感激之外，还有一个更重要的原因，因为我觉得你是一位非常优秀的人才。地界是本市首屈一指的大企业，人才济济。周小姐，您太抬举我了。我说了，直接喊我可可就好了。实不相瞒，地界现在有一个非常重要的 case。我觉得非常的适合你。什么 case？ 你应该知道，鼎丰集团前两天高价拿下了423地块。我们地杰正在谋求与鼎丰的合作，而你在 SK 的资历足够证明你非常擅长在这种合作中制造共赢的局面。难道地杰没有这方面的人才吗？曾经有，后来都被你哥气走了。周小姐，你不要误会 ，SK 原来跟地姐有过合作，所以我自然也了解一些情况。菊儿，你放心，我可以向你保证，周志超他绝对不会在工作上给你造成任何困扰。周小姐，实在不好意思，我真的不感兴趣。可是。喂，好，我马上回公司。曲恒，我希望你能够再好好的考虑一下，我会再来找你的。哎，再见。再见。张总。找我有事吗？是这样的，是关于天都世纪城项目前期款的事情，还得麻烦你签个字。买下423，把公司的流动资金都给抽干了，现在公司账上没钱。可是司董说会全力的支持天都项目，您说没钱，这有点说不过去吧？司建宇，你别拿着鸡毛当令箭。这公司又不止你一个项目，钱不是不给你，但是得缓一缓。有什么问题的话，你可以找司董说去。江总，一句话，要钱那就等喽，那等不及的话你就自己去想办法呀。还有什么事吗？没事，我得忙了。带去发泄，走了。速度还不够快，快点，再来。啊，谢谢。哎，发泄出来真舒服。
你好啊。没想到你跟张丽都这么大胆，为了对付我，连公司的利益都不顾。我说反正以后有我在，没事了。谢谢啊。那么熟来跟我客气，真是。但是张丽丽卡着我们的资金不放，我们。我就这样吧，小兰的那些设计费我们可以先不付，至于其他的钱我们先垫着，一定能熬过去的。只能这样子了。喂，好，我们现在就回来。怎么了？公司出事了。司总，副总，你们可回来了。怎么了？是已经交付的农田项目，项目的精装出现了问题，业主找上门来要求赔偿。农田精装是谁负责？新时代。新时代，那不就是张黎黎他弟弟的公司？哎，等等，那为什么不进法务部？他们跑上来干嘛？张总说农田项目是司总负责的，所以要求司总善后。现在什么情况？他们几个代表正在会议室谈判。谈判？跟谁谈判啊？陈凌云。是他自己主动提出来的。这样吧，你先去找你爸，把话跟他说清楚，千万不能让张丽丽把脏水泼你身上。这里面你就交给我吧。爸，你们鼎丰公司开始成立的好好的，现在装成这样，糊弄我们了。就是啊，我们辛辛苦苦挣的钱容易吗？你们得必须给我们一个说法。就是，对，必须给我们说法。你们先消消气，我相信鼎丰是一家非常有信誉的公司，一定会帮你们解决这些问题的。什么叫我们的问题？这一开始就是你们的问题。对，好意思，是我说错了，是我们的问题。公司一定会严格遵守法律法规，对你们的损失进行相应的补偿的。别扯那些没用的，按照我们损失的面积赔我们钱，其他条件我们都会接受的。谢谢，赔我们钱。你们放心，这些需求我都已经一一记录下来了，都在这个本子上，随后我会上报给领导，然后一周后给你们回复，好吗？今天我们不会走的，我不走了，今天打我们这么容易，走了，搞什么搞？不走了。各位，你们先冷静一下。首先呢，对于这件事情，我代表公司深表歉意，但是如果你们执意不走的话，可能要解决的话就没这么简单了，所以还请各位先回去，稍后我们就会给你们回复的，好吗？少姑娘，你什么职位啊？你能代表鼎丰公司吗？我是公司的法务，我一定会上报给公司，然后尽快给你们做出回复的，好吗？各位不要为难我了，赶紧回去吧，好吗？弄一个小姑娘来糊弄我们，就是当我们二百五的，叫你们老总出来，你干嘛？没门！叫你们老总出来，没错。听我说就可以了，好吗？别说什么呀，说你又没有，搞什么搞？我说我们不走了，就是。大家冷静一下。啊，这位是？我是天都项目的总经理，我代表鼎丰在此向大家郑重的道歉。总经理，你有权利答应我们的条件吗？是啊，是啊，说话算数。对呀，你看看他，对啊，就是。我答应。你答应？哼，就他也不可能。这一次，我们的确是出现了一些问题，我们鼎丰公司真的是责无旁贷。不过呢，你们所买的房屋，并不是一模一样的，里面的户型、配置，还有你们要求的装修，都不一样，对吧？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说的意思。就是我会赶紧派人到你们的家里去进行检查，检查出来的问题我们会相对应研究一个维修的方案，而且我们还会估算做出多少的赔偿。至于这段时间对你们带来的一些困扰，放心吧，
我们也会做出相对的补偿的。照我说呀，赔钱最实在，我们自己装修好了，是吧？是用不用麻烦你们赔钱？你这么说，对我们顶峰公司来说是提供了一个方便，但是对其他业主来说并不公平，因为像我刚刚说了，那你们的单位都不一样，还有，这也不是我们公司的宗旨，希望你们能明白。情况倒也确实这样，你们我们自己的意见啊，也要统一一下，说两句，然后给他们几天时间。哎，好的好的，好吧，我们回去统一下意见，尽快给我们答复。你说呢？对啊。好吧，那我们给你们一点时间，你们尽快把补偿方案弄出来。好，一周之内绝对能搞定。啊，走吧。好，那我们就走了。等他消息。嗯，一星期以后来听回音。哎，你这是在分化他们？我是就事论事。公司会给他们补偿吗？当然会啊，只是赔偿方案你来做。我？你不在公司待着，跑这儿来干什么？龙庭项目出点问题。什么问题？精装房的装修问题。但这一块是张毅舅舅在负责。怎么处理了？一则在协调，应该是维修和赔偿。我知道了，这事儿啊，不怪你啊。可是张毅舅舅那边。行了，这件事情就交给李丽去处理吧。换衣服，跟我打会交啊。好。立刻，这啊，这是龙庭项目的户型图、装修图、经装修协议、材料供应合同，还有之前登记的一些问题。这也太多了吧。副总让你先整理一遍，然后弄一个赔偿方案的构架，等维修部门那边把他们实际的问题报上来，可以快速的做一个答复。这有多少户？大概300多吧。三，加油，我看好你。干嘛？你在干嘛？你没看见啊？吃泡面呢。公司范围以内不允许吃泡面。你别太过分了。看什么呀？走吧。干嘛？走不走啊？哼，肯定有阴谋。不走。为什么叫我跟他走？不会想带我去吃东西吧？喂，陈丽云，明天我要是再闻到一点点泡面的味道，你就死定了。喂，打开。
从来没吃肯德基这么好吃。嗯，你慢点吃，不够的话我再给你买。嗯，行不行？不能再吃了，再吃的话真的做不了事儿。嗯，嗯。嗯，吃。哎，刘云，这些文件今天晚上都要披露吗？对啊。我帮你吧。哎呀，别了，这都是公司机密。好，好，好，公司机密，那我留下来陪你总可以了吧？不行，我还要很久呢。你先回去吧。没关系啊，反正回去我也无聊。你不陪曲叔叔了？他在陪程阿姨呢。你说这个曲叔叔？我还真是服了他了，到现在还没搞定我妈呢，真急死人了。我也很着急啊，可是咱们这曲叔叔总说这件事情很复杂。复杂？复杂啥呀？不就是他不好意思开口吗？哎，你说这些老年人怎么就那么抹不下面子呀？哎，行了，我要工作了，你先回去吧。我去把垃圾收一下。许恒，你怎么跟你爸一样，也不敢说？哎，爸，我来，我来。去去去，有人找你，我正要去找你呢。找我？啊？恒啊，爸爸呢，不想干涉你的生活，但是有些事情。你自己心里得有数，啊！周小姐，你怎么来了？三顾茅庐啊。我真的无意尽力接工作，我知道，所以我才来说服你啊。周，我说可可，你们地界有那么多人才，为什么非抓住我不放呢？我们可以是朋友，但恕我直言，对于地界，我只会敬而远之。因为我相信我看人的眼光，和顶峰的合作只是一个开始，我认为。你会给地界带来改变的，但是我没有意愿。曲恒，就当是我求你呢。周小姐，我想，我没有那么重要吧。况且地界家大势大，想找一个合适的人选并不难。说实话，地界。已经不是原来的地界了。怎么说？由于我的决策失误，地界在转型上一败涂地，就连在主业地产这一方面，我们已经2年都没有拿到地了。可可，你们公司内部的事情，你还是不要跟我透露太多比较好。就连听一听也不行吗？其实我没有什么朋友，唯一的一个亲人就是那个飞扬跋扈不成器的哥哥。我一个人要撑起整个公司，真的很累，很辛苦。我父母去世的时候，我才20岁。为了继承地界，我放弃了我的生活。也放弃了我的爱情，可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地界还是一天不如一天了。其实，这也不全是你的责任。不，这就是我的责任。可是，在公司里，
大家都不看好我。高级管理层里离职的离职，跳槽的跳槽，我真的找不到人可以帮我了。对不起，我还是不能答应你。我不会放弃的。地杰是我爸妈的心血，只要为了地杰，我什么都肯做。许恒，我知道我们相交不深，可我还是想请求你加盟地杰，就当是帮一个朋友，好吗？两个条件。好，没问题，你说。第一，赵志超不能干涉我的工作。好。第二，给我配一个助手。毕竟国内的情况我不是很了解。可以。李总怎么样？他曾经跟你在 SK 的业务上有过合作，你觉得呢？可以。许恒，我代表地界欢迎你。希望你尽快入职。没问题，今天就可以。两位慢用。我说可可很少约我出来的，有什么事吗？原来在一泽哥哥眼里，我是一个五十不登三宝殿的人。既然这样，那我就开门见山的说了，其实是关于地块四二三的事情。这件事儿你该去找建宇啊。可是他最后还是会找你商量。但是我给不了你要的答案。没关系，我可以先把我们的条件开出来，四成的价格，三成的股份，这是我们地界的诚意。这是你确定？我非常确定。这并不像你的作风，也不像是我爸的作风。难道你们地杰请来了一位高人？如果我们能够合作的话，这个人会负责这个项目，我想你们很快就会见面的。如果你们考虑好的话，可以直接找他。第二条，我觉得需要改进一下。周总，周总，谈的怎么样？谈成了吗？应该吧。这次多亏了曲恒的意见，用四成的成本认购三成的股份。四成换三成，这……其实我们大家都低估了四二三的价值，表面上看来。我们是吃亏了，可是要比什么都没有要强的很多。而且顶峰的预期并非保险，多一个人承担，他们何乐而不为？是啊，要不是曲总你的分析，我们还真猜不透费泽打算的。我想他们肯定会答应的。那接下来比较辛苦你们了。辛苦倒没什么，只不过李总，我刚进地界，有些事情还需要你多跟进协助。绝对没问题。周哥哥，我听说地杰要用四成成本买三成四二三股份，是不是？叫什么呀？这是我们开出的条件。你脑子抽了是吧？你这样去帮顶峰他们的人，我不同意。这是公司的决定，你无权干涉。我也是地杰的继承人。顶峰是地杰的敌人，傅义泽和司建宇也是我周志超的敌人。你这样帮他们，我不同意。地杰没有土地储备，目前危机已经出现。这次跟顶峰合作，可以帮地杰度过这次危机。
许恒，你算哪根葱啊？老子跟你的账还没算完呢。够了，周志超，许恒是地杰的项目副总，也是天都世纪城的项目负责人，请你以后注意你自己的言行举止，还有你的措辞。好，好，你是董事长，你厉害啊！行，你说了算。建宇，你来了。是你呀、啊，你来干什么？签合同，天都世纪城的材料供应合同。张总，久等了。司总，你来了。你干嘛去了？张总说我们会议室的茶叶不好，让我重新泡一壶去。放下。我问你，天都世纪城材料供应商不是招标的吗？本来是招标，可是……可是什么？你说呀！啊，是我姐让我来的。江总，上次龙庭项目出了问题，业主都找上门来了，所以这一次我要考虑一下是否和你们继续合作。那都是手下人犯的错，我已经都开除了。那也是你管教不严。我们天都世纪城呢会进行招标，你要是有兴趣的话可以来参加。司建宇，我告诉你，今天是我姐让我来，她可是你们公司的总经理，你考虑什么？可是天都这个项目我是主管人。那你就是不签合同了。我说过了，我要进行招标，你要得标了我自然会签。我让我姐来跟你说。司总，要不要拿一下？不用管他。那么干嘛？走啊，副总。我们真要见他们老总吗？那个，我之前跟他们老总有一些冲突，我能不能不去啊？冲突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可是什么？请你专业一点，我们是来工作的。再说了，你只是个人肉背景，站在我的身后，一句台词都没有，请你安分一点。我是鼎峰副总，约着跟你们曲总见面。好的，请稍等。喂，曲总，鼎峰的副总到了。嗯，好的。抱歉，久等了，曲总在楼上办公室等您，这是电梯卡。请进。曲总、副总他们来了。副总你好，我是许恒。你好，副总。啊，替你介绍。许恒。凌云，你怎么来了？什么叫我怎么来了？我倒是想问你，你什么时候变成了地杰集团的曲总了？你忘了周志超是怎么对婷婷的吗？凌云，你听我说。我连进这个公司我都犹豫了老半天，你倒好，居然在这种人手下工作。我不是在给周志超工作。你才够了。你是以这种态度代表我们鼎峰集团来谈事儿了吗？啊，道歉。我凭什么跟他道歉呀？副总，不用不用。不道歉是吧？出去。你出去。许恒。副总什么意思？你调查过我了。好，徐总你严重了。我们这个项目，陈凌云他是我的法务特助，我把他带过来也是很正常的吧。只是我没想到你们居然是认识，有点觉得挺惊讶的。对不起副总，是我多心了。
我和凌云他有些误会，所以刚才。没必要向我解释，要是你今天不方便谈的话，没事，我还可以改天的。哎，合适。副总请。好。哎呀，程凌云啊，程凌云，你怎么又冲动了？刚刚傅以泽不是说了要职业一点吗？不行，我刚刚被傅以泽赶出来，现在又要回去，他又给曲恒道歉，谁知道那个傅以泽又要怎么损我呢？不行，绝对不行。不，不能走。要是走了，我就彻底犯错了。哎呦，算了。哎呀，什么？你希望我们提前注资？没错，我是希望你能提前注资到我们天都项目里头。难道是顶峰的资金出现了问题？并不是我们资金出现了什么问题，而是我们双方合作真的出现了问题了。哎，副总，请等一下。不会是这么快你就可以答应我吧？是关于凌云的，请您多担待。是我没告诉他我来地界上班的事情，错在我。啊，不必担心，我们有自己的员工条例。不好意思，是我不对，我检讨。副总。想骂就骂吧。骂什么？比如我不专业，工作态度不好什么的。你不就是喜欢这么教训人的吗？你干嘛？除非是变态，要不然不会有事没事的走去骂人。我是看好你。你看好我？我没听错吧？要是你连一点点自信都没有的话，你该考虑一下辞职。我是很奇怪，我奇怪你眼光怎么变得这么好。说实在的，我今天对你确实是很失望。我那是因为……因为曲恒是你男朋友是吧？谁说的？你神经病啊！我当然知道曲恒怎么会喜欢你。我很差吗？真的是太差了，神经病！明明就在调戏我，是在侮辱我！幸好刚才没有亲，要是亲到了，那我不就……你给我把话。啊！
喂，陈凌云，20分钟以后在公司开会。你，喂，喂，神经病！进来。许恒，听说傅一泽来过了，他们同意合作了。不过，他们要求我们提前注资。提前？嗯。什么时候？最好是现在。走，跟我去见一个人。可可，我们要去见谁？等会儿你就知道了。对于傅一泽的要求，你有什么判断吗？顶峰的资金一定是出现了问题。你说的对，也说的不对。什么意思？许恒，你还不明白顶峰的内部关系，等你知道了，你就会懂我的意思了。难道这里面有文章？当然，司剑宇要做天都世纪城项目，其根本目的是为了巩固他在集团内部的影响力。但现在，实际掌握顶峰财务大权的是他的后妈张丽丽。你认为张丽丽会配合他吗？你的意思是说，顶峰不缺钱，但天都项目缺钱？这是必然。我原本以为有司萧汉在，张丽丽会投鼠忌器，可没有想到她的胆子竟然这么大。那如果是这样的话，那我们的合作条件就要重新商榷了。不，我要全盘接受他们的条件。为什么？因为司剑宇和傅一泽有危机，我们地界才有插手的机会。如果张丽丽把控住天都项目，我们就连插手也没机会了。麻烦你转告可可一下，这个项目只要有我跟剑宇在，你们地杰才有赌一把的可能。既然这样的话，那我们现在就要马上开始操作。不，也不行。为什么？因为注资的钱不是由我们地杰出的。难道？你不是问我要去见谁吗？就是去见这笔钱的主人了。